拜拜。游郎哥，你要车了吗？游郎哥，你要去哪里？你别走，你莫走。为什么永远让自己是个空杯状态，然后你就是不停的在学习中，然后如果你要是觉得自己那个什么的话，你就卡住了，永远就是一个零级的一个状态，活到老学到老。婉晴胖了吗？是的，德荣宝宝，我现在180。夏晚晴，秋在这儿。啊，对，西安水土特别的养人。我刚来的时候不到100斤，现在我都180斤了。要想增肥的朋友们，快快来西安。生C，有增肥需要的朋友们，就怎么都吃不胖的那种，嫌弃自己太瘦的那种，就是来西安。一首秋送给你们，这是我们的一首原创歌曲，深受我们宝子们的喜欢。对，谁说7-8斤胖了70-80斤？来唱给你们听。小羊藤蔓盘满脚墙头，闷欢热同笑。今年几度春秋，为谁而停留？月下门前我这一直留，寂寞不肯笑，而清晨的身影消瘦。岁月里的老城楼，谁还在等候？檐下晚风吹尽天愁，莫回首。将心一过摇晃的小手，如相思红豆，数不清我眼泪随长流。城外小渡口，远去一叶扁舟，载满了相思等候送离愁。情字一双绣心中，深秋，我梦魇会是月满西楼。晚上好，蛇仔。大家可以公屏走一下，好听好听好听呀，然后就会伤人。岁月里的老城楼，谁还在等候？檐下晚风吹尽天愁，莫回首。将心一火摇晃的小舟，如相思红豆，数不清我眼泪随长流。城外小渡口，远去一叶扁舟，在情字一双绣心中，长流搜几深秋，我梦魇会是夜半西楼。城外小渡口，远去一叶扁舟，载满了往事悠悠，风景旧。何时光照？
剩那些烟手，我一语没话，一夜两白头。一首《秋》送给你们。谢谢大家的好听，你们发现这个规律了吗？特别是我们户外的时候，背对的时候，看不到的时候，如果公屏满屏的都是好听，然后就一直伤人，一直伤人，一直伤人。我知道为什么脸蛋了，因为角度放得太低了，手机放得太低了，要不要给它升高一点？就算全世界离开你，是不是蛇哥来了？哦哟，欢迎我们蛇哥。感谢蛇哥。好，谈论一下为什么三姐妹不能直播。能的，你等我找着一个合适的时候，我就跟你们同时直播。让我先找找看看，在哪里？哎呦，是不是这个？来了，看到吗？第一个是妹妹，第二个是姐姐，第三个是小妹，一共三。好，看完了，我让他们躲起来了。看完了吧？多少级送 U 盘？没有那个活动了。我看飞飞星呢。晚上好，小哥。对，今天没去户外，明天可能也不能去。明天可能那个啥，明天那个下雨，大概率下雨。你们要是喜欢看三姐妹同框，我就经常给你们表演一下。我的礼物呢？啥礼物？天天下雨就好了。你怎么有这样的想法？欢迎哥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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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大啦！最近有点婴儿肥了，挪挪挪挪挪挪挪，别再说胖了，不就是挪一下角度吗？来挪。你们真的是，我看是不是这里？嘿，乖乖龙地洞，说了吧。So easy， 一下瘦了十斤。就是用事实向你们证明怎么胖怎么瘦。说了你庆典的时候给我的秦宝宝立竿见影，秒瘦十斤，如此简单。谁在自己骗？天天下雨不用看后脑勺，减肥成功就在一瞬间。咋证明？让我听一听，证明什么？蛇哥，你得自己来提，我在大唐不夜城等你。家人们抢到福袋的，我们小心心占个榜，还有十六秒开奖了。雨衣姐姐来了。你听到哪句话了？我说骗人的，可以了。你听到哪句话了？雨姐姐，前两天户外的时候，我还看到那个姐夫了，但我不能喊他，我只能喊欢迎月木。然后谢谢家人们的小心心，对对对，我都以为不是本人，那我不在舞台上，我不能说话。
我被限制了，我被上紧箍咒了。上班了，加油，温柔 ，fighting！ 那美丽可爱，谢谢。如何证明你胖啊？他们都说我胖，我没觉得我胖。为啥不敢喊？舞台要求，舞台方要求不让。包括你们有些名字，包括这个蛇名仔，我都不能喊。他们说那个名字就是不太正常的，我都不能喊，因为我舞台边上有很大两个立体的大音箱，然后那个声音，我说一句话就是全场十里八村都能听见的那种。然后他这个舞台又是那种，比较官方的舞台，对对对，就是要注意一点，就是正规的弹琴，正规的说一些你好我好大家好之类的话。他送礼物没有？一毛都没有。你下次跟他说说，你跟姐夫说，你说你去都去了，送个小心心占个榜，扣酥的。你跟他说，你说你去都去了，送个小心心占占榜，也帮忙做个数据，是不是？来都来了，不是白跑了。主要是我舞台边上有两个很大的音箱，特别特别大，有2米那么高，1米那么宽的，左边右边前两个很大的立体式那么高的音箱。你就在我跟前才成胖，这下完全没有心情。姐夫很大方的，只是你在的时候他大方，然后你没在的时候他是很乖的那种。只看一看，可以送花吗？现场可以，可以的。上次收到了一只花花，还是我们舞台演员另一个小姐姐她家粉丝给她送的，她转送给我的，老可爱了。用现在的风格上台吓倒一批人，然后直接演出暂停，你下课。谢谢雨衣姐姐，感谢雨衣姐姐。如果我要是在这个下面还是像舞台那样的跟你们玩，你们得抑郁了得。要是我现在还是像舞台那样的，感谢大家，谢谢，欢迎大家来到仙之江大唐不夜城，欢迎你们。下次有时间过去送一堆草。好的。你顺便再牵一匹马给我，不然我草喂谁？不会啊，古典美。好吧，然后要吐了，他已经不行了，晕车4个小时的结果。上次去不夜城没看到，在唐里坊，在贞观之治的边上。小刘哥哥你找打。咋还有一个和我情侣头像的谁呀、啊？你说谁？化妆用多长时间？2个多小时。卸妆2个多小时。对，夏天的夏，晚上的晚，群点的群，晚安的晚，可爱群。你舍得打吗？你要是敢拿草喂我，你看我打不打废你？那不是舍不舍得的问题，你就看废不废。哎，蛇哥，你什么时候来西安呀？1个多月没看见你播了。对，我在播户外。对，在西安，在月亮月亮你不要睡，每天晚上都弹都弹，灯牌都没粉丝。播户外的时候刷不着我。月光，月光没有听过。对的，是的，琼宇，是的，会变的啊，没有听过，哦，听没有，不会。天天都从不夜城过，下次过的时候留步一下。谢谢方浪，感谢方浪。兰花草开了可以吗？哎呀，这个大哥名不会念，欢迎你。唱首歌来白月光，好烦，唱首歌来听你烦什么。黄金果树的阳光雨露，对对，是这样的。来，我给你们唱一首
风吹麦浪。哎，不是很好听，换一首。醒来折花，唱首醒来折花嘞。好的，小六哥，在他乡啊，唱在他乡啊，也可以啊。会弹船歌吗？不会。那来吧，人间的雨夜，升 F。来，我们一起点点赞，走一波，好听。唱一首，嗯，有吗？嗯，是啥？那年年他乡，暮色他乡，你以为哪里有你的理想？你看着周围陌生目光，青春醒来却没人在身旁，人间的雨。想起了他，他的挽留还萦绕耳旁，想起离别他呆呆的脸庞，你忍不住的哭出声响。我多想回到家乡，再回到他的身旁，看他的温柔善良来抚慰我的心伤。就让我回到家乡，再回到他的身旁，看他的温柔善良来抚慰我的心伤。哦，还真的，雨衣姐浪漫，这是姐夫的头像吗？谢谢浪漫樱花，谢谢家们的小礼物。远近的雨夜想起了他，他的挽留还萦绕耳旁，想起离别他带泪的脸庞，你忍不住的哭出声响。我多想回到家乡，再回到他的身旁，看他的温柔善良来抚慰我的心伤。就让我回到家乡，再回到他的身旁，让他的温柔善良来抚慰我的心伤。再回到他的身旁，看他的温柔善良来抚慰我的心伤。就让我回到家乡，再回到他的身旁，看他的温柔善良来抚慰我的心伤。那一夜，那一夜，那一夜，偷偷录屏的举个手。我现在就是不那个啥，我就是通过你们公屏的那个啥，我就能感受到你们在干啥。刚刚录屏的举个手。哪一夜哪一夜，晚上好，野狼哥。新白娘子传奇里边的，跟他调一样。你是说那个渡情是不是？若非前世那一眼，这个歌叫什么？噔噔啊，青城山下白素。船歌是哪个？西湖美景三月天内，春意如酒流入眼内。这个。我现场看直播，欢迎你的到来。
我不会偷偷录你，还没点呢。星月神话这个会，汉光秋月不会。那小刘哥让我学了歌，这种第一眼没有认出来，第二眼呢，第二眼认出来了吗？晚上好小和尚。小和尚一直在刷刷，什么时候可以看到你？什么时候可以看到你？什么时候可以看到你？终于见到你。小和尚，你喜欢听什么歌？终于见到真容，不容易。来给大家唱一首《星月神话》。我的一生最美好的场景，就是遇见你，在人海茫茫中静静凝望着你，陌生又熟悉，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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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尽管呼吸着同一天空的气息，却无法拥抱到你。如果真换了时空身份和姓名，但愿认得你眼睛。千年之后的你会在哪里？身边有怎样风景？我们的故事并不算美丽，却如此难以忘记。感谢跳跳，谢谢大家的礼物，晚上好，纸币。